橘子皮呢，我们大家都不陌生，平时吃过橘子之后呢，都会有这样的橘子皮。但是你知道我们的橘子皮还能治疗咳嗽？一起跟我来看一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杯子，然后拿出我们的橘子皮，把它撕成小块，放在我们的杯子里面。之后呢，我们在杯子里面加入一些淘米水。之后呢，我们在杯子里面倒上一些热水。我们拿出一根筷子去搅拌一下，这样我们一杯治咳嗽的水呢就做好了。我们的橘子皮当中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还有一些营养物质，能够增强我们的抵抗力，对我们的咳嗽呢非常的好。淘米水当中呢含有蛋白质，也是我们人体所需要的营养。我们每天这样喝上一杯它，不仅能够治疗我们的感冒，还能防止我们的感冒。之后，我们的咳嗽问题呢就迎刃而解了。好了，我们治疗咳嗽的小妙招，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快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、家人，一起用起来吧！